主席，能不能请部长跟矫正署署长？请曾部长跟吴署长。李委你好。两位好。那个上个礼拜啊，媒体报道说，关于我们这个监狱里面的受刑人呢、啊，受到这个性侵的这个案件啊，那监察院也提出来了这个纠正啊。那么根据资料显示啊，他说在过去三年以来啊，有26件。啊、有26件性侵的案件，而且呢，这些的受刑人也请求国赔啊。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事件呢，尤其在报道里面提到啊，就是因为国赔的关系，也导致我们政府的这个额外的这个财政的负担啊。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情形呢，按照我们这个资料上面显示啊，我们的资料上面有做了一些就是法务部里面的统计的数字啊，我们从97年到100年呢、啊。每一年我们看起来我们都是超额收容的一个状态，而且我们超额收容的状态呢越来越严重啊，它从 15% 到101年的时候呢已经到了 21.1%， 也就是说按照102年1月份的 data， 也是部里面出来的 data 啊，我们出来的超额的人数哦更增加哦，从6万多人呢持续的这个核定的数字啊，它超过了10210人啊。以这样的一个超额的一个状况来看的话呢，如果我们法务部的态度是继续放任的话，那这里面呢就会牵涉到很多的问题。那我记得啊，在上次我们审查这个预算书里面呢、啊，其实法务部曾经提到就是说要改善矫正机关的接见设施，然后也提到就是说要利用空间啊，还有这个空地呢，就地增建、扩建或改建。那我想请问两位，现在目前的情形是什么样子？跟委员报告，确实，那个矫正机关收容的超额情形非常的严重了，但是我们要另外找地迁建、增建不容易。因此呢，我们就说现有矫正机关内部如果还有空地，我们就在那边增建。那这个已经在增建中的有台中女子监狱、宜兰监狱跟台北监狱。那这些如果将来增建完成之后，增加的应该可以稍微舒缓拥挤的状况，但是这个还是没有办法根本解决了。嗯。哦，我们想说，将来如果说透过媒介让这些受刑人出狱之后有找到好的工作、理想的工作，那他不会再犯，因为有了正当的职业、正当的工作之后不再犯，不再犯的话，回监狱的比例就会降低。这样多方面的努力呢，可以降低那个收容的情况、拥挤的情况。谢谢，这个会牵涉到我的下一个问题哦。可是在我进到下一个问题之前呢，我还是想请问一下两位。虽然部长刚刚前面已经提到，就现有的部分已经在开始着手了哦。可是这个大概它的那个时程呢，是什么样的一个时程？因为我们看到这个超收的部分呢，已经高达到21%了。哦，已经高达21%，也就是说，我们刚刚现在按照部长刚刚前面回答的这个内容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个超收的 percentage 呢，如果它已经就是说完成的话，我们大概可以把它降回来到多少 percent？ 报告委员，关于我们长期来这个坚守的压力，就是超收的问题哈。那当然，我们刚才部长也报告过的。我们目前我们有几个重要的工程正在进行。我是署长，可不可以不要重复刚才部长回复的？因为我有时间的压力，可不可以直接针对？我们在这个10年当中，我们就是对针对这个超收的问题，我们有一些对我们现有的土地上，就是我们管有的土地上，这个部长已经回复了。那我的问题是说，你可以缩减在多少的百分比？因为您刚刚讲的，部长都回复了。是，可不可以针对我的问题回答？就是说，我们看到它从15% 一路上攀升嘛，
那现在到了21% 了，如果我们按照101年的这个预算书去实施的话，那到底我们这些的设施完成之后，它能够舒缓到多少的一个百分比？那我们整个的这个包括优先建的还有中程长程这样加起来，署长可不可以针对我的问题回答？增加，我们可以增加到14,270名。好，所以增加到14,270名，简单来讲就是说你可以解决到目前102年1月我们超收10,211,210名，所以简单来讲就是说等到这些完成的时候，那完成时间是什么时间呢？这个要照现在这个时程，包括这个短期、中期、长期的话，是，署长，在可不可以不要一直重复同样的话？你要到10年之后啊，10年之后，现在我们超收10,000多，哎，10年之后，那你的问题没解决啊？不，署长，如果你没有资料的话，没有关系，你可不可以汇报？最近完成的话，那就台东女子监狱哈，可以舒缓多少？这可以说。署长，你还在回答刚才部长讲的，你刚刚讲的部长都讲过了。是，我要知道的是说这些地点你可以舒缓多少嘛？这样我们这样初估哈的统计，我们可以增加差不多4,000人左右。4,000人，所以这在今年就可以完成吗？这个在这个两三年之内。两三年之内可以完成，部长，我觉得这问题没解决，因为两三年他这个人数会在累积嘛，你两三年只解决了4,000，这个超收的问题没有解决。部长，这个部分可不可以就是说那个，如果你手头上资料不够的话，可不可以在会后的时候回答本席，好不好？好，那怎么样子确实的去解决这个超收的问题了？那为什么我这么在乎这一点？我们再看下一页投影片上面呢，我们统计按照您的资料显示出来，这个监狱收容的结构啊，我们看了一下，就是说你总收容的人数呢，有 45.1% 呢是跟毒品有关的。在这个里面更严重的其实是有单纯的施用毒品的这个人数啊，是11,808人，也就是说单纯施用毒品的受毒害的，而不是去买卖啊，受毒害的这个人数呢高达11,808人。那我为什么会提出来这个问题呢？我们看到你的这个新入监受刑人的罪名，按照这个资料显示出来也是一样，受毒品毒害的人数呢，它是就是跟毒品相关的，它事实上是最高的啊。所以我们的结论呢，是不是一个正确的结论，说毒品呢其实是你的监狱受刑人的主要的一个来源，跟毒品相关，那这就会牵涉到我们怎么解决毒品的一个问题。我们看到你的资料里面呢，毒品的再犯率呢高达 91.2%， 从94年到98年，也就是说这些毒品的人员呢进来之后然后再出去再进来，所以你如果没有办法解决收容率的问题，好歹你要解决这个毒品再犯的问题。我们都知道那个部长，我们都是法律人嘛，我们法律人呢，我们知道其实我们不是刑罚呢，这个处罚并不是唯一的一个目的，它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要教育要教化嘛。那我们看一下你的这个收容人员呢跟教化人员的这个比例啊，收容人员在我们的这个数据这个资料呢是从监察院来的，部长，我不知道这个资料对不对，如果错的话你也拜托指正一下。收容人员呢，监狱有52,000多人啊，戒治所呢有2,000多人，你的教化人员在监狱只有166人嘛，你的教化跟收容的比例啊，是一个人他要处理318个人啊。那你的戒治所呢，一个人比二十五个人，我觉得还勉强了，就像我们在学校教书一样，有点像我们教研究所一样啊。25个人可能勉强还是在那个可以处理范围，可是一个人比318个人，部长，这个不太可能吧？也就是说我们整个教化的功能呢是没有办法达到它的一个目的的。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些毒贩呢或者是单纯吸毒的人出去之后再进来，出去之后再进来，他永远没有办法解决你监狱收容所够这个收容比例更过高的一个情形啊，部长跟署长。确实了，我们管理人员严重的不足了，但是我们现在那要求增援计划呢很困难了，所以我们有那个替代役来协助，还有荣誉教诲师、荣誉
人脸来帮忙，义工来帮忙，但是这个不是根本解决的办法。对，就是说，没错，委员所指示的呢，我们就说将来对于这些毒品犯出去以后，怎么样来加强他的戒制，让他戒瘾啊，戒瘾的话就不会再犯嘛。那这部分我们有跟那个卫生署在合作研究之中。不是，那什么时候研究会出来？实际上现在已经在做了。已经在做，怎么样子？我们有替代疗法，就是说让我们的教化人员有增加吗？我们的专业的教化人员有增加吗？哎，我们没有办法，困难，要增加困难。为什么？现在员额就是说总员额受限制，我们没有办法增加人员。哦，可是这样子的话，我们永远就是我们再把它扩建的话，永远没办法解决，因为你看它的再犯率是高达 91% 多啊。是啊，那部长，我是建议，就是说它实际上面要可能要一个比较务实的。我们都知道问题，可是我们知道问题之外呢，我们要能够解决问题。是那个解决的问题呢，可能都不能够讲说规划中、计划中，因为规划中、计划中永远它都没有办法落实。最后面呢，我想请问你一下，就是说。其实您也知道，因为在法务部的网站上面，我们看到就是说二月份您是人权的这个主管机关嘛，对不对？二月份国际人权专家来台湾的时候呢，他检视我们人权落实的状况的时候呢，他就提到我们的监狱人数过多呢，也代表有很多的这个潜在的这个人权的问题啊。除了这个卫生啊、健康之外呢，他还提到缺乏隐私跟暴力啊、暴力。那暴力呢，从监察院上个礼拜的这个纠正的这个情形呢，就可以看出来，这个问题呢，如果我们不去解决它的话，我们事实上全民也要买单嘛，因为这牵涉到国赔嘛，是不是，部长？是。那这个你要怎么去解决它呢？因为你不能够告诉我的答案是说，因为总员额的限制，所以没办法，所以那个，然后那个就有现有的范围呢去扩建也没办法，所以答案就是无解嘛，部长。不是，我们现在从管理方面着手了，就是说进来的人跟他分类，容易被欺负、压迫的，不要去跟那个有暴力型的在同一个社网里面，我们这样做某一种隔离。好，谢谢。这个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会务实的处理？实际上我们已经有在做了，已经在做事，已经确实的所有的监狱，因为我们看到台北监狱就高达三分之一嘛，对不对？是，在所有的性侵案件里面，台北监狱高达三分之一嘛，是现在是所有的监狱里面已经开始以这样的原则去做，还是确实的推一定要这样做？鲍委，我们现在各监狱就是监察院这个给我们也纠正之后，我们全面性的，我们前面的加以检讨，然后我们务实的来对刚才部长所提到的这些，包括暴力型、重刑犯的，还有帮派的这些，我们在严格的分类、收容管理，把它跟尽量跟这些能够。不要让他们跟是是是，因为毕竟以这个监察院纠举的案件里面，以这个张姓的这个受害人来讲的话，他到底他的刑，他其实是等于是无知的一个状态犯下的一个罪行。那因为你没有确实的做好这个隔离的状态，导致他整个人生都毁了嘛，他心里也受创。我们希望未来哦，不要再发生同样的事情。那最后一个可能拜托这个会后再把资料给我，就是关于洗钱防治啦。洗钱防治能不能麻烦法务部提供一下，对于目前为止我们对于洗钱防治的部分做了什么样具体的一个防备的一个措施。以上，谢谢。我们会准备资料，谢谢。